眼前这辆出了大事故的野马 GT 是胖子花了不到3万美金买到的。从视频展示的情况来看，车子副驾驶的车门有着一道很深的凹痕，顶棚也有着些许的损坏，看来重新更换车顶棚是跑不了的。接着胖子就打开了车门，映入眼帘的就是下方损坏的部分，看着是完全被摧毁了，修复起来会有一定的难度。只不过车子的内饰还是蛮新的，除了几处安全气囊爆开外，里面看着就像一台新车一样，并且这还是一辆2024最新款6速手动挡的车子，驾驶起来那是相当的刺激，这全依赖着这台大马力的发动机，懂得车子的朋友都会觉得非常的酷。其次就是左侧车头处的损伤，看着并不是很严重，根据上述看到的损坏，由此推断，车子有可能是追尾后导致车子发生了侧滑，撞到了护栏上，并且掉进了沟里，这从后端排气管里的残留物就能知道。各位看官，你们觉得呢？接着胖子就把旁边的叉车开了过来，本以为他要把车子抬到工作台上，没想到竟然是为了洗车。我也是头一次看到这么洗车的，不仅为清洗增加了难度，操作起来也不是那么方便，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。等胖子对车子进行简单的清洗后，就把车子运到了车库里，这时就是正式修复车子的时候。修复车子的第一步那就是拆，要把损伤部件周围碍事的套件都拆掉，这样能进一步的检查是否有暗伤，更可以在修复时没有阻碍。经过了胖子1个多小时的努力后，发现车子的状态还是很不错的。事实上，从方向盘的安全气囊没有损坏，就能判断出车子的事故并不是很严重，损坏的只不过是前方的塑料和几个零件而已。胖子只需要从旧车上将其拆下来，更换上去就可以了，所以这一点也难不到他。早就从2022款的野马上拆掉了想要的零件，安装上去也非常合适。接着胖子就来到了货架前，这里存放着很多福特的零件，他从上面拿下来了一个纸壳箱，竟然从里面发现了一个大惊喜。奥迪 R8 的车身处理已经过半，现在正常上路也没有问题了，能到如今这一步非常不容易。话说上集强子发现了车轴的问题后，直接在网上订购了新零件，在等待到货的过程中，他要把车身套件全部重新喷漆。眼前这个白色的机盖和前面的哑光黑前铲，表面上看起来非常光滑，但要是仔细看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很多划痕。虽然这种情况并不严重，但是却非常影响观感。对于强子这种有强迫症和洁癖的人来说，简直是无法容忍的事情。所以他先把车子升起来，然后打开前机盖，拆掉了轮胎舱里的挡泥板，接着又拿掉轮胎，把周边的螺丝全拧掉，前面的进气格栅就被取了下来。这时强子突然想起来一件事，那就是这辆奥迪 R8 的车身套件表面有一层塑料膜，要想重新喷漆的话，需要把表面的塑膜撕掉才行。为了方便工作，同时保证在撕膜时不伤害车漆，强子特地去了一趟商店，精挑细选了一个水蒸气机。回到车场后，他先在车头尝试使用，随着水蒸气和温度越来越高，强子慢慢的撕掉表面的膜。这时候神奇的一幕出现了，原本哑光黑的表面瞬间变得闪亮起来，而且车子本身的车漆并没有受到影响。看到效果这么好后，强子便开始在其他地方操作。他和搭档忙前忙后，终于把前面的膜全都撕掉了。这一步完成后，他开始修复侧面的剐蹭，给它打磨并刮上腻子，静静的等待风干。这时强子说出了自己的想法，他要把全车都进行打磨，然后喷上一层亮光黑漆，让车子变成一个西装暴徒。这个想法虽然不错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哑光黑好看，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有了一个目标后，强子便不再磨蹭，又对那个地方进行多次打磨，最后喷上了一层密封剂。在等待风干时，他拿来蒸汽机开始处理车门衣，把上面的涂装一点点的撕掉。因为这个车门起初是装在赛车上的，而赛车在比赛时难免会出现磕碰，所以强子以为当撕掉表面的膜后，他的状况会非常差，没想到结果和他的想象刚好相反，整个车门非常光滑，就像镜子一样干净。看来原车主还是非常爱车的。所有的膜都撕掉后，强子开始对车身进行打磨。眼前这个白色的机盖上有2处瑕疵，他先磨掉表面的车漆，然后刮上一层腻子，就这样反复几次，初步的处理就算完成了。接着他来到另一边，也是重复相同的操作。下一步强子想对上面进行喷漆，为了防止误伤到其他地方，他用胶带进行了简单的遮盖，然后喷上了一层底漆。在等待风干的同时，强子要去处理后半部分。他撕掉了表面的保护膜之后，把车架上磨损的地方打磨，然后用同样的手法喷漆处理。为了保证效果，强子又重复来了几次。完成之后，他开始处理车门。这辆被拆的只剩骨架的奥迪 R8， 此刻要被强子转移，去安装全新的车身套件。翻新这些套件花费了他大量的功夫。话说上集车门上的零件被拆掉后，强子先对表面进行打磨，为了方便对其他地方处理，他用细线把上面的标志割掉，接着把前机盖也都打磨了。原本亮闪闪的白色车漆，现在也变成了哑光色。
这些都完成后，强子要给这辆奥迪 R8 进行喷漆。之前你们总说他有这么多跑车，却连一个自己的期房都没有，这听起来确实有些尴尬。所以强子利用空闲时间建造了一个。现在他要把车身套件都拆掉，送到车间去喷漆。这个过程强子非常的小心，生怕碰坏了刚打磨好的零件。经过1个小时的忙活，强子和搭档收拾好东西后就出发了。由于漆房和工作室距离很近，所以2人不一会儿就到了。他们把所有套件都拿下来并摆放整齐，然后先用密封剂喷上一层。这只是一个开胃小菜，重头戏还在后面。强子换上专业的防护服，拿起喷枪就开始了最后的上漆。这里他选用的是亮黑色，不得不说看起来效果还算不错。所有的套件都喷完后，还需要最后一层清漆来增亮。在等待风干的同时，强子回到自己的车库，要把那辆奥迪 R8 拉到漆房，等套件风干后直接装上去。可能是货板的倾斜角度过大，车子第一次尝试上去竟然没成功，看来夸戳也没那么厉害，最后还是靠老爷子的辅助才成功的装到车上。来到漆房时，面板已经风干了，强子和岳父合力把机盖搬了出来。这里我们可以发现喷漆的效果还是非常好的，它看起来就像镜子一样光滑。装好机盖后，2人又把前铲装了上去，最后是车门。不过由于奥迪 R8 的后半部分还没有修好，所以剩下的部分就没有安装。要我说，这就有点不符合强子的性格了。这要放在以前，他为了美观一定会先把套件装上去，然后修的时候再拆下来。现在估计他也觉得麻烦了。他们把车子拉回去后，强子要开始处理内饰部分。为了方便工作，他又把门拆了下去，然后钻进车里取出座椅，这样一来内部空间就大了起来。接着他把面板都拆除，要看看里面有没有什么损坏。经过一番忙活后，强子就大致了解了里面的情况。他觉得这辆车还是挺幸运的，内饰部分没什么大问题，只不过顶部有些地方脱落了，安全气囊可能也有些问题，而最重要的安全带也是坏的。这些零件修复起来很容易，而且成本也不会太高，所以他也不再耽搁，直接拿出新零件就开始装。顶部处理结束后，他把侧面的安全带系数取出，要拿去经销商处进行修复。这个男人开着1200匹的奥迪 R8 上，此刻他的内心非常紧张，因为这辆车之前出过大事故，之前连安全带都没有。现在他要修复奥迪 R8 的座椅，如果大家仔细看的话，会发现椅子的侧面被打开了一条缝隙，这是因为车子在被撞的时候，安全气囊从里面弹出，才留下了这个缺口。强子把它拿进车库里，拆开表面的皮革，把里面残留的安全气囊装置取出，然后来到商店里采购针线。不得不说他真是多才多艺，针线活都能自己来。不过他们那边的针和我们的还不一样，是那种弯曲的，还要拿工具才能缝合。这要是交给我们国内的大妈，根本不用这么麻烦，一根针加一个顶针，半个小时就搞定了。不过强子的手艺也不错，他并没有把缝隙完全缝合住，因为安全气囊还没装。之前从商店回来的时候，他顺手买了一个表面被烧毁的座椅，功能上完全正常，里面的安全气囊也完好无损。接下来他要对2个椅子进行改造，由于天色渐渐暗淡下来，他就把工具都拿到了外面，先把坏掉的椅子表面拆开，取出内部的安全气囊，把它转移到 R8 的椅子里，再进行最后的缝合。完成之后，强子又拆掉了车门，用吸尘器先把内部的杂物清理掉，接着把修好的座椅装了回去。内饰阶段差不多之后，强子下一步的目标是尽快上路试驾。就当他要继续处理内饰时，突然收到了一个包裹，打开之后发现是之前订购的摇臂，样子看着很像哑铃。看到这玩意之后，强子突然想起来悬挂的问题还没有彻底解决，于是他改变了计划，决定先从悬挂开始处理。把车子升起来之后，强子先拿掉外面的轮胎，接着拆下卡钳和刹车盘，然后又拧掉上面的螺丝，把控制臂整个拆掉。这时他就有点忙不过来了，于是把搭档和老丈人都叫了过来，3人共同上阵，不一会儿就完成了任务。接下来强子来到另一边，他把轮胎拆下来，然后拿掉上面的卡钳，这部分的问题不大，只是线路有点接触不良，强子简单的焊接了一下就修好了。现在车子功能上的问题已经差不多解决，接下来强子要对车身套件加固。之前在拆车的时候，强子为了方便自己工作，并没有把所有零件都固定，这要是真把车开上路，一给油门说不定零件就满天飞了，所以他不敢有丝毫马虎。车身的部分差不多处理好后，
强子又给28装了个碳纤维尾翼，完事后对细节处简单修缮，这辆车差不多就完成了。在开始出去试驾之前，强子要装一个临时的安全带，毕竟这是一头马力能达到1200匹的野兽，要是在路上高速行驶，没有足够的防护能力肯定不行。看得出来强子还是很谨慎的，他选择的是交叉型的加厚安全带，套在身上就是满满的安全感。在临出发线，强子狠踩了几下油门给自己壮胆。这是奥迪 R8 第一次正式上路，结果差点发生事故。强子踩了油门之后，车子几乎失控。